各位尊敬的老师，各位亲爱的朋友，你们好。现在是海外华人中医论坛 A 群学术讲座时间，我是今天的主持人王顺昌，来自于法国。此时的您也许远在大洋彼岸的美洲，也许近在欧洲，也许在白雪飘飘的北国，也许在依然花红柳绿的澳洲，或者在非洲，在亚洲。无论您在哪里，因为中医，我们这个共同的事业和爱好聚在了一起。无论我们在天涯，在海角，但依靠着中国传统医学的文明，依然可以贴着祖国母亲的温暖。生命原本是一场恩赐，但由于病痛的折磨，有人把它活成了一场惩罚。今天我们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中医治痛方面的专家，来为我们分享热性针灸治疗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的临床研究。主讲嘉宾是法国皇家中医药学院的院长王德凤教授。王教授是中医世家的第七代传承人，1985年毕业于北京中医药大学中医系，同年考取国医大师贺普仁的首个针灸研究生。王教授1989年来到法国南方的图卢斯，从事中医临床和教学工作，后来创立法国皇家中医药学院。这所学院学员多，质量高，在法国颇具声望。30年来，王教授一直工作在中医临床教学和科研的第一线，病人遍及法国各地，应接不暇。他曾在国内外多次发表论文和演讲，参与国内教材的出版工作，并担任世界针灸杂志特邀编委。2014年以法文出版《中医治痛》一书，此书的中文版也即将发行，朋友们敬请期待。王教授多次接受央视法语频道及法国媒体的采访，从初到法国时不懂法语，到后来在法国创办学院，用法语授课、出书、接受媒体采访，这一路走下来，克服重重的语言和文化障碍，想必在海外创业的老师们都深有体会吧。王教授还非常热心地参与各种中医协会和论坛的工作，担任着世界中联疼痛康复专业委员会副会长、世界中医药学会联合会理事及海外华人中医论坛常务理事。现在让我们静下心来，一起来聆听王德凤教授的精彩讲座。王教授，请您开讲。各位中医同道大家好，首先感谢黄向新老师日复一日持之以恒地对海外中药华人论坛的无私奉献，其次感谢我的这次轮值的搭档德国的王振洲老师的积极配合，更要感谢中医界的后起之秀王顺昌医师对这次讲座主持工作的悉心准备，同时不能忘记感谢我们的张赫老师对每次讲座的录音整理和金银水老师对讲座的转播。现在我在法国的南方，利用晚上下班的时间向群刺激肌腱，并造成肌腱的柔韧性降低，炎症反复发作的一种疾病。钙化性肌腱炎多发于白种人人群，在欧美国家颇为常见，比如在法国可涉及到10%左右的人口。此病可发生在肩、肘、腕、髋、膝、踝等不同部位的关节，但发生于肩关节的肩袖最为常见。根据不同国家的报道，
其发病率可在 2.7% 到 22%。 在尖嗅冠状性肌腱炎中 70% 到 82% 发生于冈上肌肌腱。冈上肌肌腱钙化性肌腱炎的好发年龄在40到60岁，女性多于男性，优势 B 多受累，优势 B 多受累。10%左右的患者经过多种保守治疗后无效，迁延日久，反复发作，在急性发作期剧痛难忍，活动受限，甚至影响起居睡眠。目前西医所采取的方法有超声指导下的穿刺疗法、体外冲击波疗法、局部封闭疗法、物理疗法和关节镜下的手术或开放性手术等疗法。这些疗法或给患者带来附加创伤，或疗效复杂、费用昂贵，或治疗不彻底。目前关于中医方面的治疗，有中药的热敷、电针、小针刀等方面的报道，但多作为辅助疗法，很少独立取效。我们经过近30年在临床上的反复摸索、探究、改进和验证，建立了一套完整的热性针灸治疗钙化性肌腱炎的方法。此方法是一种疗效高、无创伤、无副作用、不留痕迹，而且费用低廉、操作简单，更重要的是可重复性很高的纯中医针灸疗法。其疗效令法国患者和医生刮目相看。我们对热性针灸治疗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的一系列临床研究，包括第一个方面，设立对照组，对其临床疗效进行对比分析，以证实热性针灸治疗钙化性肌腱炎的优势所在。第二方面，我们讲热性针灸适于不同关节的钙化性肌腱炎的治疗，对其疗效进行评定，以证实热性针灸治愈钙化性肌腱炎具有可重复性和普遍性。现在我来向大家汇报热性针灸治疗钙化性肌腱炎的临床对比研究，这是我们其中的一项研究。首先来看一下临床资料，全部病例均来自2011年到2018年法国皇家中医学院所属中医诊所的病人，共60例，按照随机数字表方法进行随机分为热性针灸组为观察组，电针组为对照组，每组各30例，年龄在40到70岁之间，病程在6个月到66个月之间。两组患者的基线资料，也就是性别、年龄、病程等基线资料，其差异无统计学意义，所以组间具有可比性。我们采用法国医学界拟定的肩关节钙化性肌腱炎的诊断标准进行诊断，包括3条标准。第一，疼痛位于肩外侧，可串至三角肌指点，急性发作时痛剧难以安眠，肱骨大结节后上方及肩峰下滑囊区有明显的压痛点。第二条诊断标准是肩关节活动受限，尤其是外展困难，肩臂无力。第三点是影像学检查证实钙化灶的存在，这个影像学检查可以是 X 光线检查，也可以是 B 超检查，也可以是超声波检查，也可以是核磁共振检查。任何一种检查证实钙化灶的存在，尤其是钙化灶存在是在肩峰下或肩峰的外下方或肱骨大结节的
后上方有不定型的钙化阴影作为一个诊断标准。我们那取符合上述诊断三条诊断标准，病程在6个月以上，经过保守治疗无效但不愿意接受手术治疗的患者，而且患者同意在接受本临床研究期间停止治疗此病的其他方法，年龄在30到7岁之间，依存性良好。现在我来重点介绍一下治疗研究方法。首先看一下热性针灸的治疗方法，先看一下操作。热性针灸包括温针和火针，其温针方法是先将艾绒搓成一个2厘米长的艾捻子，然后卷捏在已经刺入穴位的针的针柄上。艾捻子与穴位皮肤的距离最好在2到3厘米，太近易烧伤皮肤，太远热能不能传到穴位里。在留针期间，每隔5分钟烧一个艾捻子，共重复3次。这里我要提醒的是，不能用圆柱形的艾条，不能用圆柱形的小艾条，不能把圆柱形的小艾条代替这个艾捻子套在针柄上，因为这个艾绒本身不是热的传导体，对热有一个绝缘性，所以大量的热量都被挥发掉，不能通过针体传到穴位之内。我们热性针灸的火针方法是，首先要悉心触摸患处，结合影像学检查确定钙化灶的位置，然后使用0.3毫米的细火针，在距病灶3到4厘米处，用燃烧的酒精棉球将针尖和针体的前三分之一烧至通红发白，激刺入穴，触及到钙化灶及其周边基质，每次施1到2针，留针2到3分钟。待针冷却后，即将针取出，以干棉球立刻按压针孔，并嘱咐患者在24小时内火针针孔处不要着湿。下面我来介绍一下取穴。我们的取穴是双侧太冲、阳陵泉、血海、丰隆，患侧取巨骨、肩髎、脑会和阿是穴。阿是穴也就是钙化灶附近的压痛点或硬结节，一般阿是穴在肩方下方或肱骨大结节的后上方。我们把患者就诊初期疼痛剧烈、肩关节活动明显受限这个阶段为治疗的第一个阶段。这个结果显示，热性针灸治疗钙化性肌腱炎具有很好的消除钙化灶的作用，所以它对针灸的对钙化性肌腱炎的治疗更彻底。在这个阶段治疗中，我们在双侧太冲、阳陵泉、血海、丰隆的远端穴位施以平补平血之法，在患侧的肩髎、巨骨施以温针。肩髎针刺方法是要针尖向下，用五厘米的长毫针。巨骨针刺巨骨要针尖向外，针体要从肩方下穿过。留针期间施以温针，也就是刚才提到的每5分钟烧一个艾捻子。挠会我们取用针尖向上，但是不用温针，用平补平泻方法即可。待三次艾捻子燃烧完毕后，将所有的肩关节局部的穴位取出，将所有肩关节局部穴位的针刺取出，保留远端穴位的针，做5分钟的舒筋按摩，然后做被动和主动的肩关节运动，最后将所有的针取出。一般4到5天治疗一次。
在一般的情况下，针到四次，2到4次的治疗失智治疗以后，疼痛会明显减轻，肩关节功能活动会得到很好的恢复。这时候我们进入第二阶段的治疗。第二阶段治疗，也就是在治疗期间先实施前面所提到的温针疗法，然后把肩部局部的针取出，在肩髎和阿是穴上加施火针，这时候每周只治疗一次。两个阶段的治疗总共八次，两个阶段的治疗总共八次。下面我来看介绍一下我们对照组的电针的治疗方法。所有的起穴完全同于热性针灸组，只是在距骨和肩髎穴上不施温针和火针，而施以电针。选用连续波形，频率100赫兹，刺激强度以患者能耐受为度，4到5天治疗一次，共治疗8次。我们在治疗前和8次治疗后对3项指标进行观察和评定。下面我来介绍一下对这3项指标观察和评定的结果。首先是两组患者治疗前后肩关节疼痛程度的观察和评定。我们采用痛觉视觉模拟量表的方法，法文叫 VRS 方法进行评定。这是一个0到10的一个评定方法，零显示无痛，如果是病人表示画线画到10，就是表示剧痛。两组患者治疗前 VRS 的评分比较差异无统计学意义，所以具有可比性。两组治疗后与治疗前相比， VRS 的评分均有所下降，而且差异具有统计学意义。但是治疗后热性针灸组的 VRS 评分比对照组要明显降低，其差异也具有统计学意义。这个结果表明两种治疗方法都能缓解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患者的肩关节疼痛，但是热性针灸明显优于电针。第二个指标的观察和评定是，我们对两组患者治疗前后肩关节功能活动的观察和评定。两组患者在治疗前肩关节总体的功能活动的评分的比较，其差异无统计学意义。我们用的这个评分标准是采用的是公司当的肩关节评分系统，是百分制。这个百分制里头呢，肩关节活动范围占45分，力量测定占30分，日常功能活动占25分。两组治疗方法，治疗后与治疗前的相比，肩关节的综合功能活动公司当评分均有提高，其差异与两组患者治疗前后钙化灶的观察和评定。两组患者在治疗前影像学检查均显示钙化灶的存在，治疗后热性针灸组25例钙化灶消失，4例钙化灶缩小，1例钙化灶同前。对于电针组没有1例钙化灶消失，只有6例缩小，23例钙化灶同前，1例钙化灶增大。我们综合上述3个指标对疗效总的疗效进行评定。热性针灸组观察组治愈的病例有25例，显效病例4例，有效的病例1例，无效0例。但是电针组痊愈的病例没有，显效的病例6例，有效的病例21例，无效病例3例。从总有效率来讲，两种治疗方法都有很好的效果，没有显著差异。
但是预选例两组有很大的区别。统计学上有显著意义。预选率热性针灸组占 96%， 对照预选率热性针灸组占 96%， 而电针组只占 20%， 所以这个结果可以明确的证明热性针灸治疗冈上肌盖上肌腱炎具有很好的疗效，而且很彻底。下面我介绍一个典型病例。这是一位44岁的法国男性患者，以右肩关节疼痛2年半，近3个月加重为主诉来我院进行治疗。2年半以来，患者的右肩关节反反复复疼痛，一直在理疗和按摩医生那里治疗，时不时的口服消炎药，疼痛时好时坏。近3个月，右肩关节疼痛持续不减，影响睡眠。经过多种保守治疗，尤其是局部局风以后，疼痛仍然不减，所以经他的家庭医生介绍来我处治疗。患者带来的两张片子，一张是2年半以前拍的一张片子，显示在冈上肌上有一个小的钙化灶，又带了一张来到我这儿看病之前的新做的一个检查，这张片子显示在冈上肌上存在着两个钙化灶，一个的横径是13毫米，一个横径是20毫米，两个钙化灶均比2年半以前的钙化灶要大。我用了上述的热性针灸方法进行治疗，共治疗了8次，因为是在我们的这个临床研究范围之内，所以呢，我们临床研究规定呢是8次治疗做检查结果，所以呢，我呢坚持病人的同意做8次治疗。其实呢，在第6次治疗的时候呢，我那时候呢估计已经没有问题了。8次治疗以后，患者进行了这个影像学复查 ，X 光和 B 超均显示两个钙化灶已经完全消失。刚才王顺昌医生已经把这个治疗前后的影像学检查的片子传上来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治疗前后的片子。通过这项临床研究，我们有下面几点体会。第一，我想谈一下关于冈上肌盖性肌腱炎的成因和发病机理。尽管目前医学界对冈上肌盖性肌腱炎的病因和发病机理尚无权威性定论，但通过近30年的临床观察，我们认为冈上肌盖性肌腱炎的成因与以下因素有关。第一个因素是肩关节长期承受不当压力，最常见的是长期侧卧睡眠，压迫肩关节，致肩关节血循障碍，加之肩峰下血流灌注本身就缺乏，导致冈上肌肌腱组织供血不足。第二个因素是过度牵拉或重复性动作，致冈上肌肌腱劳损或微损，从而使肌腱纤维炎性蜕变。第三个因素是外伤或创击使冈上肌肌腱受损，在修复过程中肌腱发生炎性退行性改变。第四个因素是与钙代谢疾病有关，或者是长期高钙饮食致血钙增高，使这个钙盐沉积于肌腱。这个因素可以解释为什么在欧美国家这个疾病的发病率很高的原因。第五个因素与衰老和遗传因素也有一定关系。由于上述这些原因而受损或发炎的肌腱，其周围局部血液循环发生障碍，
钙盐代谢发生异常，碱性磷酸钙包括羟基磷灰石、磷酸八钙、磷酸三钙，在冈上肌腱内或滑囊内沉积结晶，形成不规则的钙化灶。一则钙盐对肌腱有很强的刺激作用，可使肌腱炎症加重或炎症反复发作；再则钙化灶逐渐增大，使肌腱变得粗厚，容易与周围的组织发生摩擦和撞击；三则钙化的肌腱其柔韧性降低，正常的肌腱有其肌腱长度 3% 到 5% 的伸缩度，但是钙化的肌腱其伸缩度明显降低，也就是说它的柔韧性降低，运动时更容易损伤。由于这三个机制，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的患者经常出现长期慢性肩关节疼痛不适，时有急性发作，疼痛剧痛难忍，肩关节活动明显障碍。所以肌腱炎症与肌腱钙化互为因果，常常并存。许多研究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的文献都引用欧豆腐和萨嘎哈两位学者对钙化性肌腱炎的分期，认为钙化性肌腱炎的病程发展可分为钙化前期、钙化形成期、钙化吸收期和钙化后期四个阶段。只有在钙化吸收期出现剧烈疼痛，我们在近30年对此病的临床研究中观察到，有些患者接受保守治疗后肩痛几乎消失，肩关节的功能活动几乎恢复正常。但钙化灶依然存在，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肩关节不慎遇到牵拉、施压或负重，可立刻引起急性炎症发作，使肩关节剧痛，活动困难复发。此现象可长期反复循环发作，致使钙化灶逐渐增大，形成慢性病灶。所以，症状消失并不意味着钙化灶的消失。欲彻底治愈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必须清除钙化灶，否则总会反复急性发作。这是我们的第一点体会。第二点是如何用中医理论来分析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可以属中医的兼痹，用中医理论来分析此病，则为内则于肝，外则于伤。为什么说内则于肝？首先，或因过劳，或因饮食失衡，或因衰老，使肝之阴所亏虚，阴血亏虚，不足以濡养精津，精津失于濡润。其次，肝胆疏泄不利，一则导致气血瘀滞，二则导致痰浊积聚，阴血与痰浊互结于精津，日久凝结如石。所谓说外则于伤，因为此病或因反复重复性动作，或因过力用力过猛，或因负重受压，导致精筋受损，经络闭阻，气血运行不畅，淤血与痰浊经常互结于受损肌腱。故此从中医角度而论，钙化性肌腱炎乃由肝不养筋，痰瘀互结，精筋闭阻所致。基于中医理论对钙化性肌腱炎的这一认识，我们在使用热性针灸治疗此病时，既要于太冲、阳陵泉、血海丰隆等远端穴位施以平补平泻之法，以达疏肝柔筋、活血化瘀之功，更要于巨骨、肩髎、阿是穴等局部特异穴施以温针或火针，以求通经活络、破石消钙之效。下面我来谈一下第三点的体会，也就是对热性针灸的，也就是初探一下热性针灸治愈钙化肌腱炎的一些机制。
我们的研究结果显示，两组冈上肌钙化经腱炎的患者在治疗后 VIS 评分均有下降，公斯当评分均有提高，治疗前后差异具有统计学意义，证明热性针灸的治疗方法和电针都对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有不错的良好的止痛和改善肩关节功能活动的作用，但在消除钙化灶方面两者差异甚大，热性针灸远远地超过了电针。究其机制，热性针灸在第一阶段治疗期间于肩盂和距骨穴施以温针，在整个留针期间燃烧的艾碾子的热量通过针柄针体源源不断地传到了病变的冈上肌周围，起到了温经通络、促进血行、消炎止痛的作用，使肩关节疼痛减轻，肩关节功能活动有所改善。在这个基础上，我们进入第二阶段的研究，进入第二阶段的治疗，与也就是在肩盂穴和阿是穴上加施火针，即将烧至通红，大约在450度到550度的火针，以数秒，也就是毫秒的速度激刺入穴。进针的速度非常重要，因为这是一个物理学的概念，就是动能与速度的平方成正比，速度越快所输入的动能越大，所以瞬间给钙化灶的局部同时注入了动能和热能两个能量，这两个强大的能量可有效地击碎钙化灶，而且高温火针对钙化灶周围组织的灼烧刺激作用，可以激发巨噬细胞和淋巴细胞吞食已被粉碎的钙盐。由于温针的作用，已布下了一个良好的血循和消炎止痛的局部环境，所以在吸收钙盐的过程中，患者的疼痛不仅不会反弹，反而由于局部张力的下降，疼痛继续减轻。这一点与这个传统的西方这个医学界的观点有些不同，故此热性针灸治疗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可以在微痛或无痛中使钙化灶消失，使肩关节功能活动恢复正常，疼痛消散。下面我来谈一下第四点体会。通过我们反复的临床验证得出，温针治疗的诊次间隔以4到5天为宜，火针治疗的间隔以1周为佳，过于频繁的针刺不仅不能增加疗效，缩短病程，反而影响治疗进展。这一规律也佐证了热性针灸治愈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与激发人体免疫细胞的吞食作用有关。我们这一系列研究的另一部分证实，热性针灸不仅对冈上肌钙化性肌腱炎有很好的作用，对其他关节的钙化性肌腱炎也具有可靠的疗效。有机会可以跟大家一起分享。今天我的讲座到此为止，谢谢各位的收听，谢谢主持人，谢谢黄向新老师，也谢谢张赫老师的录音整理和转播手的转播，也谢谢我的搭档王振洲老师的配合，谢谢大家。谢谢王德凤教授的精彩讲座，感谢王教授将他近30年时间创立的完整的热性针灸治愈钙化性肌腱炎的疗法无私地讲给大家。钙化性肌腱炎在法国涉及到高达10%左右的人口，几乎会影响到每一个家庭，这一不用开刀手术无副作用
费用低廉、疗效高且重复性高的纯中医针灸疗法，无疑是天下苍生的福音。感谢各位的聆听，现在是15分钟的交流答疑时间，请用文字的形式提问，王教授将用语音解答，谢谢。黄向新老师好，其实火针没有什么不安全的地方，其实主要一个问题就存在的一个就是术后感染的问题。这个术后感染呢，其实很好解决，一个是呢施治之前呢要消毒，第二点呢就是刚才我谈到了，就是在这个施治以后24小时之内不要把针孔招湿，只要注意到这两点，基本上不会有任何不会有任何危险的。唐铁军学术部长，其实这个可能是您没有完全都听，就是每个病人都是两个阶段的治疗。第一个阶段治疗是用只用温针，在进入第二个阶段治疗的时候，温针之后加湿火针，也就是每个病人都又用温针又用火针，所以我这个叫做热性针灸治疗，它既不是单纯的温针，也不是单纯的火针，就是温针的作用呢，先起到一个这个，可以说起到一个这个铺路作用。火针的作用呢，是主要是这个击碎钙化灶的作用。讲座到此结束，感谢各位的配合和支持，我们下次再会。